这家2年没交电费了，怎么做到的？他自己都不好意思了，让我来更换新的智能电表。电表的进线关掉，这个表显示 C700， 显示 C700， 证明这个电表已经去球了。去球了没有电怎么办？看到没有，这根红线，火线直接跳过去了，留个证据。你这跳线跳过去了。对，当时就这么跳的，就是那个。还罚款了吧？啊？说的是了吧？2年前给跳的。对呀、那我2年没交那铜的电费了。你这到时候他跟你要多要少啊？对呀、所以呢，你跟谁说了一句？对呀、搜对证啊这。2年电费还好说哈，如果用个10年的话，那电费该怎么收？麻烦。智能电表都不会出现这个问题了。智能电表你如果短接的话，那后台都知道了。智能电表零线火线都检测电流，有一个不平衡，然后都给停电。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劈头哈，专门上那个开关电表的，非常不好用。这个劈头是不一样的，10字加1字，有很多给他带货的说多好用多好用，我感觉啥都不是，动不动都打滑，拧个10字螺丝都要更换，骗人的都是，不要买哈。OK， 门关不上。对，关不上有点别扭，别到时候。没事，你不看它都不别扭了。这一家更换一个浴霸开关，这都碎了，不能用了。哟，这里面有一点铜，必须得抠出来。这个吧，连个字儿都没了，控制什么的都不知道。看一下线吧，一般红线是火线，但是它这个红线不是，它没有在那个控制线上面。你看，没有电压。这边绿线是火线，有电压。红线不是，这都是单独的开关，一个开关下面必须要进一根火线，它绿线在那个公共端上面，绿线怼红线，你看冒火，2个灯500瓦冒点火正常。这个黄线是照明，这个白线是排风，上面还有一根白线，啥也不是，还有一根绿线，这也是取暖的。开关没有买来，坐一会儿。哎呀呀，江湖中人，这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，又是枣又是梨的，人家让你都推脱一下，我就推脱了一下，开关买过来了。你说我推脱啥？一个枣都没吃，哪根线对应哪开关接上去就行了。这火线不一样，取暖灯不需要那个总开关，直接接到取暖灯上面吧。这边2个是取暖灯，直接都可以打开。照明和排风的话，你需要打开总开关，你如果说这样打开的话是没有用的。上面这2个家伙是有这个小家伙控制的，小家伙打开，上面这2个才有电，还是有点收获的。来一口，还不错啊。这家也真是的，一个面板坏了，问我能不能修。我一听这话，那肯定不是江湖中人。这个地线桩歪了，那就不要了。那还咋要啊？还能修啊？这新的行吗？行。先接地线，然后左零右火。哦耶！行，多谢啊，慢点啊。没事，好。说来也奇怪啊，我这高压电工2天没通马桶了，怎么办？好，再见。